中天公司创立于2001年，是一家集研发、生产、贸易于一体的综合性公司。目前已拥有间歇式 PS 版标签印刷机、机组式柔板印刷机、间歇式全轮转两用树脂板标签印刷机、间歇式树脂板标签印刷机、层叠式柔板印刷机、标签磨切机和分切机等系列产品的生产能力，为国内外几百家知名不干胶标签印刷厂商提供信誉可靠的产品和优质服务。公司全面导入 ISO 质量管理体系及 ERP 管理、6S 管理等现代化管理模式及其他适合企业需要的管理体系，以创新企业文化、实施目标管理、改善经营环境、提升领导能力4方面着手，倡导以绩效为导向的企业文化，从根本上推进改革，使公司进入良性发展时期。在标签印机行业里，中天公司注重科技创新。作为一家国家级高新技术企业，几年来先后承担了国家火炬计划项目、国家重点新产品项目、国家科技型企业创新基金项目，依托科研资源和高效率运作团队，采取长远的发展战略，定位做中国标签印机业第一品牌，产品高性价比，量质兼修。作为站在市场前沿的新生代企业，合理调整经营模式，有效规避经营风险，是企业的首要任务。长期以来，坚持以市场为导向，走创新之路，以高级管理人才、技术人才、技术信息为依托，致力于企业发展。
董事长林孝余先生历来重视技术创新，重视自主知识产权。近年来，自主创新试制成功了 PS 版间歇式胶印机、间歇式全轮转高速不干胶商标印刷机、机组式柔性版卷筒印刷机等20余种商标印刷机械，技术及性能指标均达到国内领先水平，共承担国家火炬计划项目2项，国家技术创新基金1项，省级新产品项目9项，浙江省高新技术产品2项，瑞安市科技计划项目3项，多次获得浙江省机械工业科技奖和温州市科技进步奖，共拥有各类专利16项。公司特别重视产品质量，对待每个零部件的每道工序严格把关。企业通过 ISO 9001、2008国际质量管理体系认证、欧洲 CE 安全认证，中天人以客户为先、质量为本、质量为重的经营理念，使产品畅销全国，出口东南亚、中东、南美、欧洲等国家和地区。世界已迎来了新的潮流，这就是新的时代。中天公司通过搭平台找人才，立志要做中国标签印记业的第一品牌。在引进人才的同时，以完善内部管理，增长经营效益，促进组织优化，挖掘工方潜力，提高产品质量，实现稳定发展为企业经营指导方针，构建技术合作及售后服务平台，以科研成果资源为基础，面向国内外市场提供高品质产品和服务，努力使公司更快捷、更健康地发展壮大。与此同时，通过抓住国家宏观调控战略性调整的历史机遇，加大技术和资金投入，企业自筹资金在上海金山工业区和在浙江瑞安经济开发区新建中天生产基地，实施集团式模式快速发展，不断地将中天事业推向高峰。